甲虫、幼虫是生活在发酵木屑里面的，偶尔才能透过盒子看到它。当你把它从木屑里面翻出来的时候，它会有一些应激反应，比如嘴里会吐一些褐色的液体，或是在你手上拉便便，有时候拉的还是不成形的。刚养甲虫的新手就以为它是上吐下泻，甚至以为它是吐血，这都是正常反应，放回木屑里面就好了。想知道一只甲虫的活力好不好，其实很简单，只要把它放手上面把玩，如果它抓的手很痛，说明活力很好，如果放在手上面想拿下来的时候它绵软无力，基本上活力就不怎么行了。抓的手越痛，说明活力越好。这盒看起来像咖啡豆一样的东西，其实是毛象大兜虫幼虫拉的便便，就是它了。发现已经转三零了，今天来帮他把饲料换一下，下个月准备换大箱子养了，先用小盒子再将就一下。今天准备给毛象大兜虫换木屑的时候，发现一只已经做好勇士了，所以把它挖个天窗看看。挖出来一看，脚都歪了，这虫子看起来不太聪明的样子。勇士明明长度都足够，居然脚还给整歪了。还好现在是包办婚姻，要不然女朋友都找不到。刚接触甲虫的新手总是把幼虫称之为虫卵，这其实是错误的。卵顾名思义就是蛋，幼虫就相当于已经从蛋孵出来的小鸡，这是一只刚孵出来不久的一龄幼虫，这个才是虫卵或是蛋。化蛹以后就叫虫蛹了，蛹蜕皮羽化以后就叫做成虫。那你管这个叫啥？你们老家有家家虫吗？今天来检查一下化蛹的玻璃菲梦斯花金龟。这只黄黄的蛹是正常健康的蛹，再来看看另一只，这一看黑色的肯定是凉凉了，来把它倒出来看一看。花金龟做的蛹是还是比较有特点的，是做的一个图茧，有一边是贴着盒子的内壁，椭圆形的。现在来把它一点点剥开来，完全变黑了，已经凉透了。每次养这个品种化蛹的时候总要死一些，应该是累代过多种源退化了。再来看看另一只，打扰了，这只是正常的，活的跟死的对比一下，区别还是挺明显的。